大家好，我们是 Stage 2第6组，我是第6组的47号。这一次是第8周的影片，由我来为大家介绍我们小组网页。好，那在 About 里面显示的是我们的组员名单，还有我们的分工状况，以及各组员的仓储网站。我们的分工状况是由14号负责绘图，25号负责网页的管理，47跟48负责程式模拟。这边的 test 是我们在测试网站的时候打的，所以这个是不必要的，我们之后会把它删掉。我们第6组的小组主题是多功能脚踏车的冲击测试机。那我们使用的方法是落锤测试。我们有分4种，一个是脚踏车架，一个是前叉，一个是踏板，然后再来是车轮。脚踏车架的冲击测试，我们是参考 ISO 4210的第6章。测试的方法是，我们会有一个落锤，然后上升一定的高度，再砸到我们车架上面的这个滚轮上。我们车架的安装方向是后轮在固定端，前轮的轮轴上面会安装一个滚轮，然后由落锤上升一定的高度砸到那个滚轮上方，而砸下去使车架产生的变形量要符合我们的安全规范。这边是备注，然后这边是我们前轮轴设置的车轮，前轮轴设置的滚轮。再来是我们的前叉的冲击测试。前叉的冲击测试有分为4个，一个是城市旅行车，再来是青少年车，再来是登山车，再来是跑车。依照先后顺序会有不同的前叉等级。城市旅行车的等级较低，因为它是在城市通行用的，不会需要到某些地方跑跑跳跳。青少年车，因为青少年喜欢冒险，他们会骑着脚踏车到各式各样的地方，所以会需要比较耐冲击。登山车跟跑车属于比较专业等级的脚踏车，所以他们的前叉会比较能承受冲击。前叉的冲击测试则是把前叉的这个地方安装在固定端，而装置轮轴车轮的地方安装一个滚轮，然后由落锤上升一定的高度砸下来，产生的变形量要符合这一个高度跟能量吸收指标。第3个是我们的踏板冲击测试。踏板冲击测试在固定端安装在这个地方，然后由落锤砸下来至踏板。落锤的上升高度规定为40公分，而测试踏板的落锤也会有一定的规格。接下来是登山车的车轮测试。登山车的车轮在落锤测试当中，如果落锤砸下来后，车轮有产生明显的裂痕，或者是可见的纹路，或者是永久变形，皆属于不良品，不能使用。这是我们的成品，我们的脚踏车架的成品图。这是刚刚有提到的前轮轴安装的滚轮，落锤就是砸在这个地方。
接下来是我们的前叉，这边是刚刚提到的落锤砸下来的滚轮。这是我们参考的规格表。我们绘图的人员他参考的是实体的零件会有的，所以他绘制的图都是参考现在市场上有的零件规格表。那这是我们的第一次讨论。这是我们的第二次讨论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第8周的影片。接下来在第9周会进行4人小组的报告。我们的 Revo 有做一部分的雏形，之后会再更新。到第9周的时候会有最后的 Revo， 这只是草稿的部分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这次影片就先到这边，大家再见。